多长时间？一个小时是吧？对，一个小时。林爸，你赶紧调调监控。那男的一定有问题，故意绕开我们单独约小田去见面，一定居心叵测。不着急，不着急啊，不着急，我给监监打个电话。我打了一个多少电话了？刚开始通话就，后来是梅艳杰现在直接关机了。那很有可能是没电了呀。 爸，我们是来报案的，请你按照正常流程走。对，正常流程。我早就知道正常流程啊。